十八年来，风如是梦干，离开仙山下林关，别花仙乡将离开，不共归还我心安。先生，你看。金乌色路永远行，最盼欢忧转回家，如同你我的形影，咱生生相伴不分散。干嘞！我是兄弟，若是比作鸳鸯，安尼会真奇怪啦！啊，干咩？啊，即摆头前就干那鸳鸯尔，也无乌点乌点好无？唔是啦，我是讲，咱是男子汉，应该就要该有咱离气开物件。你讲对无？对无啦？哦，啊你这个哦。不你比啊，哎，好啊，比就比啊。哎，哦喏，听来啊，我如骄傲参天纵，我如车顶了你动，相顾。相持相来往，不对不对，车顶嘛是不适当。啊，先生又搁不适当？你看车顶这么细条，你这么大长，都有行啊？我大长，你这大块嘞？对啊，我就大哥，我如骄傲参天纵啊！